孝天左去了中国女星韩文文，目前淡出台湾娱乐圈。翻摄自微博娱乐频道报道，38岁日籍女星王麻衣2014年带球闪嫁台塑集团已故创办人王永庆长孙王全仁，去年却经传分居，婚姻有名无实。回顾麻衣行史，似乎被外界指称有魔咒，因她历任前任男友都一一消失荧光。目前长相甜美的麻衣过去情史丰富，她曾与5566成员王仁甫、许梦哲以及 Energy 成员 Toro 爆过绯闻，但她只认爱和 F4 前成员朱孝天、新加坡艺人黄义达交往过。黄义达来自新加坡。翻摄自网路，2004年麻衣和朱孝天爆出同居绯闻，男方却矢口否认，坚称只是邻居，恋情火速在四个月后告吹。两年后麻衣再爆和黄义达现热恋，后来邂逅王全仁才和黄义达分手。黄义达、朱孝天目前皆已淡出台湾娱乐圈，和麻衣当然早也断了联系。